做门窗幕墙胶条的朋友，这条微波生产线您一定要看完，从放线机开始，纤维线平稳送出，先进入小烘箱预热，为复合打好基础。重点来了，2台4伏电机驱动的挤出机，采用4伏主动喂料技术，喂料量精确可控，与挤出速度实时同步，杜绝了传统被动喂料容易出现的断料或堆积问题，胶条断面尺寸更稳定，废品率大幅降低。接下来是3米高温烘箱，让胶条初步硫化定型，核心在于这台8米微波烘箱，微波加热内外同步，能量直接作用于胶料分子，升温快，硫化均匀，不起泡不焦边。相比传统热风烘箱，整体效率提升40%以上，而且微波只加热胶条本身，不加热空气，能耗降低约30%，然后进入冷却水槽快速定型，表面光洁度好，尺寸锁定准确。最后牵引机匀速拉出，整条线采用闭环张力控制，从放线到牵引全程同步，连续运行不停机，适合24小时批量生产。从放线到成品，高精度、高效率、低能耗，我们源头厂家支持定制。想了解详细参数，评论区扣1或者直接私信我。